全国机车使用率最高的高雄市即将针对机车路边停车收费，而因为这个时间点刚好碰上油电双涨，民众抱怨市政府不够体恤市民，让他们的荷包又要大失血。高雄市民最爱逛的瑞丰夜市，每到晚上周边停车位一定不够，夜市还得派人专门帮民众找空间停车。但从16号开始，傍晚5点到晚上10点，夜市附近商圈的路边机车停车格使用一次将要收费15元。那太离谱了，反正物价什么都高，然后你这样子，我的话老百姓也可以笑，我白赔。当然会影响啊，因为你来的人都有限制啦。最近油电物价都上涨，高雄市机车路边停车从没收费过，却选在这个时机点收费，让民众很难接受。夜市摊贩也担心收费不能够解决停车问题，甚至可能带来负面的效果。住在附近的居民对于也要一并被收费感到很不公平。可是我们本来就住这边啊，所以我觉得收费的话，其实这样对我们来说很不方便。不过市府澄清，就是因为油价上涨，高雄市民对机车依赖度又太高，才针对有捷运站的周边商圈收费，希望改变市民的交通习惯。交通部100年统计资料，我们高雄市每千人机车持有数量为830辆，那机车站所有运具目前占使用率为61.9%哈。市府强调，台北市和新北市实施机车路边停车收费已经多年，确实能够刺激大众运输成长。未来还会再增加新崛江、高雄车站、高铁左营站和高一等4个商圈的收费。针对每天都有停车需求的店家和住户，也会推出300元的优惠月票，希望高雄的机车使用率可以因此降低。记者王杰森、许正俊高雄报道。